应英国传奇乐团自爆专辑有缺陷，15日首度来台会粉丝。英国指标性传奇乐团 The Wedding Present 4月15日即将来台举办演唱会。图海波浪制作提供，2018404404。英国指标性传奇乐团 The Wedding Present 成军超过30年，将在4月15日于 The Wall Live House 与台湾粉丝首度碰面。这回底台不仅带来重新演绎的出道作品。George Best 要让所有人感受他们经过时间打磨更加铿锵有力的摇滚精神。关于 The Wedding Present 得从1986年的夏天说起。英国著名的音乐媒体 NME 推出一卷名为 C86 的卡带合集，内容大多是 Indie Pop PostPunk 或是 Jangle Pop 类型的独立音乐，在那个仍封闭的年代里完全没有人看好，却意外成为颠覆乐坛的新另类之声。当时被收录在卡带 B 面最后一曲 This Boy Can Wait， 让世人看见了 The Wedding Present 的光芒。The Wedding Present 将在4月15日于 The Wall Live House 与台湾粉丝首度碰面。图海波浪制作提供，2018404404。主唱 David Judge 透过《月亮》专访谈到，即使成军超过了30年， The Wedding Present 仍不断前进，持续做出更好的作品。不过我们出道的首张专辑 George Best 里有一种初生之犊的魅力，事实上 David Judge 曾对 NME 杂志记者透露，在某种程度上 George Best 是一张有缺陷的专辑，它像是一群年轻人试图创造出些什么，而不是达到什么。然而经过时间的淬炼，这张专辑在2017年迎来第30周年，The Wedding Present 宣布重新踏入录音室，重新录制 George Best， 于2018年启动亚洲巡回，而台湾也幸运地被列为其中一站。